在一些人眼中，娱乐圈中的明星他们非常高贵，总是高高在上，但是他们却与普通人一样需要生活，该有危险的时候也逃不掉，有的时候他们甚至比我们还要辛苦，一不小心就会出现危险。今天就让我们来看看娱乐圈中的这些明星，他们曾经与死神擦肩，真的是令人害怕。大家都知道一个人容貌有多重要，特别是对于娱乐圈中的明星来说，因为他们这些人除了一些特殊之愿外，好多都是吃青春饭的，一旦毁容，那一生的前途就相当于毁掉了。今天我们要说的这一位明星，他曾经差点被毁容，他就是李艺昕。可能很多人没有听说过他，但是他取得的成就却不小，在五年前就被好莱坞的导演的赏识，接拍了他的电影，之后他就开始走上了国际，在四年前参演了百老汇的话剧，这些都可以证明他的势力里，因为话剧最是考验人的演技。但是这一位走上国际的女星，她曾经竟然被一名藏獒咬伤，你们知道吗？她被咬伤的脸，最后她的伤口缝了30多针，这意味着什么？伤口是有多大呀？这件事情之后，李艺昕被问为什么会被咬，他说可能是因为自己太爱狗了，在看到别人带来的狗食，在得到主人说不咬人的消息后，就大胆的上手摸了一下，结果就被扑倒在的了，真的是悔不当初不能，幸好最后没有毁容，不然他的这一生就被一条狗给毁了，最后真的是要感谢一下老天保佑。另一位演员他就没有李艺昕那么幸运了，他那时候真的是与死神擦肩，最后医生经过10几个小时的抢救，终于让他暂时脱离了危险。他就是郭德纲的第二个徒弟，也是最帅气的一个徒弟。当然现在减肥之后的郭麒麟也非常的帅气。张云雷在2年前的时候，他一把从车站2楼坠落，当时候真的是非常敬先后将，因为他是头先着地的。我们都知道人最重要的两个部位就是头与心脏了，也是最脆弱的部位，所以受伤的时候会下意识的抱住头部。张云雷受伤之后被送到医院，经过10几个小时的手术，他暂时保住了性命，到那时他的内伤却不是一下子就可以恢复的，最后在重症病房观察了好久才终于脱离危险，好在现在已经恢复了。希望他以后一定要多加小心，保护好自己，不要让家人朋友担心。明星们他们表面风光，其实他们在背后也承受着很大的痛苦，在伤痛恢复之后，他们仍然以笑面对生活，这是我们应该学习的。你们认为呢？